和妈妈老师一起看书，一起学习。各位小朋友大家好，我是妈妈老师。你们有没有看过一种特别美丽的昆虫？它有漂亮的翅膀，然后会在花丛里面飞呀飞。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昆虫吗？对了，没有错，就是蝴蝶。我们今天就要一起来认识美丽的蝴蝶。蝴蝶是一种昆虫，各位小朋友，你们还记得什么样子的动物叫做昆虫吗？昆虫有6只脚，有3个身体部位，还有很结实的身体。而且蝴蝶是一种很有趣的昆虫哦，它有各种各样的颜色、大小和形状。我们今天就要一起来认识几种比较特别的蝴蝶。像这种蝴蝶就叫做帝王蝶，它有很鲜艳的橘色和黑色的翅膀，飞起来特别漂亮。那这种蝴蝶它有着像燕子一样的尾巴，燕子是一种鸟，它叫做燕尾蝶，它飞起来是不是也是很美丽呢？另外还有一种蝴蝶叫做蓝袍蝶，它有很明显的蓝色翅膀，然后太阳照在它的翅膀上亮亮的，也是非常特别。那各位小朋友，你们知道蝴蝶不是只是长得很漂亮哦，它们也是大自然的小帮手。当它们在不同的花朵之间飞来飞去，其实就是在帮助花儿传授花粉。这是什么意思？就是它们在不同的花朵上面吸花蜜的时候，也会把一朵花的花粉带到另外一朵花。那这就很重要了，因为这样子的话会帮植物长得更好，帮助植物开更多花，结更多果，也让我们的大自然更美丽。另外，各位小朋友，你们有没有想过蝴蝶是怎么来的？蝴蝶宝宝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啊？它们是有很小很小翅膀的小蝴蝶吗？原来不是，蝴蝶要变成蝴蝶，其实要经过一个很特别、很神奇的过程，叫做蜕变。那这到底什么意思？原来蝴蝶是先从蛋里面孵化出来的，这个蛋就很像它很温暖的家，它会先在家里住着一只小小的宝宝，这就叫做毛毛虫。那毛毛虫从蛋里面爬出来的时候，它好饿哦，就会找很多的叶子还有食物吃。那吃了很多叶子的毛毛虫，它们就越长越大，越变越强壮。当毛毛虫长得更大的时候，真正的魔法就要开始了。我们可以一起来看这只毛毛虫。它会先找一个很安全的地方，然后开始吐丝。它会用这个丝把身体一圈一圈的缠住，绕来绕去，也会把它附近吐很多丝，然后它就会变成一个蛹。然后这个蛹就有点像它的新家，在它的新家里面，毛毛虫的身体会开始出现很大的变化。然后如果再等几天的话呢，你们看这个蛹慢慢打开，就爬出了一只蝴蝶。妈妈老师之前和 Winter 同学有自己在家里养毛毛虫，我们那个时候每天都很仔细观察毛毛虫到底在做什么，它们吃什么东西，然后我们每天看着毛毛虫越变越大，
然后到有一天，它也开始吐丝结茧，变成一个蛹。然后再过几天，它就从蛹里面爬出来，变成漂亮的蝴蝶。我们那个时候把蝴蝶放在一个网子里面，每天还要喂这些蝴蝶水果还有糖水。等它们越长越大，长得很强壮之后，我们就把它们放生到后院了。各位小朋友，养毛毛虫、养蝴蝶是一个蛮有趣的过程。如果你们有机会的话，也可以跟家里的大人一起试试看哦。各位小朋友，你们今天超级棒，是不是学了很多关于蝴蝶还有毛毛虫的小常识？原来软软的毛毛虫长大居然会变成这么漂亮，而且还会飞的蝴蝶。大自然是不是很神奇呢？希望你们都很喜欢妈妈老师帮你们做的影片。如果在接下来还有其他的主题，像是太空、恐龙、卡车、龙卷风啊，太多了，你们也很有兴趣，也欢迎你们请爸爸妈妈或是家里其他的大人透过妈妈老师的脸书粉丝团或 email 跟妈妈老师说。接下来妈妈老师也会很认真，希望每一周都有新的影片给你们看，也拜托你们家的大人帮我们订阅、分享并按赞，谢谢你们哦！我们下次再见，拜。